的朋友，大家好。那个热血其实不是我称的啦，那是当初出书的时候出版社帮你封的一个绰号，叫做热血公民教师。从此我就有了这个印号。可是这个印号呢，听起来好像是在帮你撑场，可是某种程度上它也成为了一个烙印，它让你成为一个好像是高高在上的，好像是至高无上的，好像是一个圣人般的一个人。但其实 那种封号对我来讲，某种程度上它可能是个枷锁，它可能是个压力。所以我今天就是要跟各位来分享一个这个枷锁扣在我身上让我成为一个失败者的故事。我的那个出道呢，其实是来自于2010年的一篇文章。那原本呢，其实我只是一个高中的老师，高中的公民教师，然后每天就是兢兢业业，就是这样的一个老师。可是呢，到了2010年的时候呢，我在自由时报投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后来确实在网络上引起很大的疯传。那个时候还没有脸书，但是在那个在 Mobile One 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在那边讨论。这篇文章叫做月入八万我买不起房子。光看这个标题其实你就已经觉得很惊悚。那为什么会强调这个数字呢？其实那个只是要强调说，一个年薪100万的高中老师，他买不起一间小小的套房。我在这篇文章里面分享了我当时看了半年房子的故事。我在台北市中山区看了半年的套房。那其中呢，我感触很深，就是有一间房子我已经看上了。那当时我有朋友在银行，我就请我那个年代还没有实价登录，所以你根本不知道那个房子的实际价格。那房仲讲的话，当然就听听就好。那还有我有朋友在银行，所以我就请我朋友帮我问的那个价钱，一问我才不问还好，一问才吓到，原来我要买那间房子啊，在短短的半年之间呢、啊，它涨了200万。当时我原本要谈的那个价钱，就熊熊讲哇，原来半年前这涨两百万，你知道那个时候那个冲击有多大？我兢兢业业，每天这样子早出晚归，在高中教书，不吃不喝，我一年可以存下100万。结果那个房子摆在那边半年，什么事也没做，它竟然涨了200万，而我竟然要用这个价钱去买下那个房子。所以当时我就会觉得，很多人说啊，年轻人你不买房是因为你们不够努力。很多长辈早期都是怎么样骑着摩托车打拼，我心里面想说，我骑的那个摩托车也不比你的烂啊，我那个很烂呢、欸，我骑的这样的一台摩托车，骑到那个引擎还会掉下来，还要去组装，为什么我这么努力的一个所谓的高中老师却买不起房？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去对这个社会这些不公不义的事情，本来就有多多少在关心，因为是公民老师。可是在那个时候，你知道你的关心度是变成是，你就是那个受害者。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2010年开始，我就开始积极的去参与很多的社会运动。那刚好那些年来，那整个社会运动蓬勃发展。所以比如说，甚至像2013年，大家如果印象的话，白色的那个红中秋运动，25万人上凯道，然后接下来到了隔年，更夸张的就是2014年的太阳花，50万人上凯道。所以那个时候，那个风起云涌的过程中，我整个人就是因为我已经认为我是一个受害者，所以我在对抗体制的时候，我是用这样的心态，跟过去一个旁观的公民老师，跟一个受害的平民百姓，那个感受是不同的。那么后来呢，在2014年的时候，我甚至还进一步的组成了。邀集的一些朋友组成了所谓的台湾居住正义协会，后来我们还参加了潮运这个团体。在当年的2014年的10月4号，联合国世界人权日的前两天，我们在当时台湾最贵的房子地堡前面举办了这一场潮运。上面那个照片是我去我们那时候还邀请马总统可以来参加这个潮运。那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就是说我们已经憋到一个不像话了。在这个潮运的之前，25年前，在1989年，在忠孝东路有一场乌壳瓜牛运动。就过了25年以后，我们回头检视，房价不但没有趋缓，反而还来得更严重。所以当时我们选在这个 timing， 而且刚好2014年底刚好有县市长的选举，所以我们还要求希望这些县市长的参选人可以签署，就是说我们的承诺。那这个东西呢，你说到底有没有效？其实是有的。虽然最近的房价大家看到说哇，台湾的房价更高，比当时还高，可是呢，这个对于高房价这件事情，政治人物其实是重视的。各位今天在的这个 TED 的Linkou，这里很抱歉，这里就是Linkou的社会住宅。这个当时是四大运的3700户，我们那个时候就有个主张，政府盖的房子不能再卖掉，只能租不能卖，所以变成是只租不卖的社会住宅。而这个政见不但后来普遍被接受，现在也变成是我们在检视一个政治人物施政诚意的施政的那个成效的一个绩效。所以你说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成效？其实还是有了。那甚至包括税制的改革，现在谈到要不要税制的变迁，这都是我们当时提出来的。好，很风光，很风光。
疯狂到后来出版社也找了我出了一本书，就叫做《思辨热血教师的十堂公民课》。那这本书里面，我把我上课的这些社会运动的这些议题，结合我们学校的公民课，把它整个包装在一起，然后用成写成一份一份的教案写出来。那这本书确实造成一个很大的回响，而且从此我们把公民课，人家说啊，原来你们公民课上这个哦，不然很多长辈以为说公民课就上什么四维八德啊、礼义廉耻，或者有人说啊，不是上三民主义吗？可透过这个方式，我们让全社会人都知道说，哦，原来现在的公民课其实很有趣，它跟社会结合，它跟时事结合，所以也透过这个方式，我也开始有了知名度以后，我也开始利用我的知名度，开始在各大的节目上或是在社会议题上更大的发声，因为你有了声量以后，你讲的话，哎，某种程度上人家也会比较听，所以我那时候就用这个方式啊，比如说在节目上讨论教育议题，甚至在政论节目上去讨论当时很夯的所谓的同婚议题。我旁边那一位就是互加盟的秘书长，就是说摩天轮也可以结婚的张守一秘书长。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在跟这个过程中，那有人就问我说：“啊，你不是已经出名了、成名了，为什么你还要去搞这些社会运动呢？”其实这个里面我就用到我这上面的标题。村上春树，日本很有名的文学家，他在2009年的时候得到了以耶路撒冷的文学奖。可是那个时候呢，耶路撒冷以色列呢，其实用飞弹正在打所谓旁边的巴勒斯坦，所以以巴冲突非常的炽烈。那个时候有人问村上春树说：“啊，其实你就不应该去，因为你这样去好像是助纣为虐。”但村上春树并没有给大家答案。可是他后来竟然出现在以色列的颁奖场合，这让大家吓到，嘿。你怎么可以好像要助纣为虐？可是，在那个场合，村上春树对着台下那些以色列人讲了一句话，他说：“以卵击石，在高大坚硬的墙和鸡蛋之间，我永远站在鸡蛋那方。不论高墙有多么正确，不论鸡蛋有多么错误，我还是选择跟弱势站在一起。”这个铿锵有力又不是非常的强硬的这种说法，感动了我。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刻，如果我有一点影响力的话，我也希望可以透过我这个影响力来为所谓的社会做一点事情。所以不但上节目上去讨论这些议题，甚至呢，我也参与了很多的社会运动，我持续参与社会运动，还可以遇到自己的学生，左边那个还是我以前高中的学生。然后比如说当时同婚在联署的时候，我也是就是积极的用个人的这个所谓的影响力来开始去让整个社会变得更美好。重点来了，前面刚刚主持人提到说，哎，听起来都很成功啊，那你到底失败在哪里？失败在这里，这也是我今天其实这个 TED 邀请我的时候，我推拒了很多次的原因，因为我认为 TED 应该是一个成功者的故事。我2015年我在 TED 台北，我当时出书，我最风光的时候在 TED， 可是2022年，我认为我是一个失败者，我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失败的公民老师。我为什么会这样讲？我在2年前的大概2、3月的时候，我被我自己所教的、正在教的这些高中生，在当时的一个社群媒体叫做“扑浪”，去把我的就是投诉我、爆料我、批评我。那这个东西原本只是在一个扑浪的社群，很小的媒体，可是因为我刚刚讲，因为我是一个算是有知名度的人，而且在过去在这些过程中、议题的发生中、倡议中，你多多少少一定会得罪人。你不可能干我们这一行的，不可能没有敌人，不可能没有得罪人。而当我的学生在一个小小的扑浪，原本可能只是学生一群几个同学在网络上去批评老师，那个其实你说教书不被批评也很难。可是问题是，偏偏是因为你的这个身份，所以被转发到各大脸书平台、社群网站，甚至记者也进来把这个新闻做成新闻。这个东西对我来讲，他们学同学讲的东西，有些是事实，有些可能不是事实。可是在这个时刻去辨说它到底是真还是假，其实已经没有意义了。你唯一能做的事情只有一个。就是说，你就是深自检讨、深自反省，你是不是在过去上课的过程中，你讲的话也许太冲了，也许你讲的没有那个意思，可是在学生听来，他可能觉得你是那个意思的时候，他累积的这些对你的不满，那在某一个时刻他就会爆发。我当时真的很痛苦，你可以说我人生基本上没有吃过什么安眠药，我都很好睡，可在那个时候我每天都必须吃 这些所谓的类安眠药的药来睡觉。那但是你知道人生是这样，你如果在从此被击倒结束了，不
可能，为什么？因为我隔天还是要上课。你知道人生最难堪的事情就是说，你被这些学生投诉的时候，你也不知道谁投诉我，可是你隔天还是要在课堂上面对这些学生。当时有一种声音是说，黄老师，你会不会去报复，去找说是谁在网络上投诉我？我压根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我始至终从来不会去想说到底是谁在背后啊用匿名的方式攻击我，因为那个已经不重要了。你是不是有做过让学生不喜欢的事情？你是不是有讲过让学生听起来很不舒服的话？你有没有？你有你就反省，你就检讨，你只能重新的用你的热情，教学的热情，即便可能下面很多学生是不喜欢你的，可是你没办法，你就是得这么做。佛家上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这个叫逆行的菩萨。人生的顺遂中，其实很多时候可能是有，其实你不要以为很多事情都是顺顺的，其实很多时候这些逆行菩萨来帮，其实某种程度上他是来帮助我。佛学说这个叫逆增上缘。我有没有因此而改变呢？其实我有，我开始去反省过去讲的这些话，是不是有些时候在不经意的时候刺痛了这些高中的学生，所以我开始反省，我开始认真的一年两年三年这样的反省。我其实平常心讲，我应该是一个跟学生很好的老师，我从来没有什么这种所谓的高低位之差，可是就在那一两年的过程中，可能因为自己也许是忙碌，也许是真的不耐烦等等等，你犯了错，犯了错就要检讨。所以我找回了我的初衷，我后来想，这些都是我过去的学生啊，但是结婚的时候还来找我拍婚纱照，然后结婚的时候邀请我去参加他们的婚礼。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找回你以前的教学的热情。那前面那个投诉其实是一个烙印，它是一个很难看的烙印。我以前在看心理学的书的时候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对人的批评啊，它就很像钉子钉在那个木头上，那即便后来把钉子拿下来了，那个印还会在上面，而我这个印子深深的钉在上面，那个印钉子不会拿下来。你只要 Google 打我的名字，就会跳出刚刚那一则报道，这个难堪的报道就成为了我一个深深的烙印。但是你把它转一个思考，就是说，那它也是某种程度上，它可能也是个紧箍咒，或是一个很好的刺心，去提醒你，你在人生的过程中，你曾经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而这个错让我可以每一天，我每天起来都要自我检讨，说我今天到底有没有再犯类似的错，我昨天到底有没有犯类似的错，所以找回我的热情，找回我的初衷，人生。在如果按照佛学的说法，如果你真的有认真去思考自己犯过的错，而真的有诚心改变的话，上天其实还是会帮助你。那么上天有帮助我吗？有的，上天给了我一个人生最美的礼物。在去年的时候，就在我经历过人生最挫折的时候，我太太传来了好消息，她的肚子有表宝宝了，而这个宝宝在去年的时候一月的时候很顺利的出生了。那今年已经满周岁，右边是他满周岁的照片。那其实当了爸爸以后，你的身份就会改变。你过去是一个好所谓的热血公民老师，好一个很积极的社会倡议者。可是现在我多了一个身份，我多了一个女儿的爸爸的身份。你在看事情的时候，你会发现，哎，开始不一样了。过去可能是一个很像刺猬的，在节目上或是在外面跟人家吵架或是要力争的，可是现在 我每天早上看着我女儿对我讲爸爸的时候，你那个心你知道就很松软，然后就觉得好像这样就人生就是这样。那在这个过程中用这样的思考的方式，我就会开始想我们要为我们下一代留下些什么。常常之前看到新闻说啊，有什么虐童的新闻，比如说看到啊，你就觉得当然虐童是不应该批评，可是以前就是用一个倡议者的角度说批评啊不应该，可是现在会变成是将心比心，想到说如果今天这是我女儿被人家这样虐待，我会情何以堪。那比如说看到新闻说常常妇女的社会安全，然后走在晚上夜路走都会遇到一些坏人或是怎么样，过去就觉得说啊那就是这样不应该不应该，可现在 会直接投射到说如果这个人是我女儿我该怎么办。所以我开始这一年来的看着每天看着女儿的成长，我就开始去思考说我们想要留给下一代一些什么，我们要想要打造一个怎么样的社会给我们的下一代。用我自己是公民老师或是社会倡议者的方式，现在我多了家长的身份，我想要帮助他什么。我常常跟我太太讨论，我想要我现在开始我要把自己弄得健康，我要开始饮食要清淡。为什么？因为我们两个要努力的活下去，我们希望有一天我可以活到看到我女儿的出嫁，
我说出嫁还不够，还要等他出嫁个十年二十年，因为万一出嫁被人家欺负的话，我还要跟他讲爸爸在这里，爸爸还很健康，回来找我。所以你知道这种感觉真的有时候讲到以后就真的是觉得整个心就变了。所以我自己是新竹人，那 我太太是台北人，所以女儿在台北出生，可是我真的随着女儿一岁以后，我都很喜欢把她带回新竹，我想要认识一下她爸爸的家乡新竹的改变。前面郑朝芳已经提到、啊、新竹的改变这些年来，那我想要让我女儿知道她的爸爸的家乡有多么美有多么好，那不只是新竹，我也想要让她知道她所生长的这一块台湾这个岛屿有多美，从北到南，这就是我身为一个爸爸的愿望。那么我也 很希望的可以透过、啊、各种再继续各种的努力的方式，包括邀请大家，邀请更多的认识跟不认识的朋友，我们共同来打造一个更美好的家园。这个家园我们有自由，我们有民主，我们有不受霸凌的自由，我们有不受欺负的自由，我们可以让我们的下一代在一个安全啊、环境的机会长大，然后可以快快乐乐的每天像小朋友这样无忧无虑的。我觉得这就是我们身为一个大人，身为一个家长的责任，而这个努力也是促使我今天愿意站在这里 跟各位分享我最难堪的回忆，也是我透过这个方式我把我的心灵解放了。然后希望大家，如果我这么难堪我都还可以站在这里跟大家提所谓的社会倡议，那何况是我们一般人呢？所以最后我真的真心的希望大家听完我这个难堪的演讲以后，可以就是回去想想，就是哎，我们是不是大家在每一个小角落上为我们的社会多尽一份心力，让我们的国家变得更好更美更安全。我的报告到此为止，谢谢各位。